啊，刚刚没有录哎，怎么办？那我们要回去一下，要回去。Hello， 大家好，我是冰百姓。我们现在来为大家就衔接刚来关卡。大声嘞！好，这是由我们的这个干爹抖内然后赞助的游戏。他希望我玩一下，哦，所以声音应该 OK 吧？他希望我玩一下，所以我就玩了一下了，好不好？好，不好意思，我要看一下那个，因为很长，你知道吗？有感吗？其实有抽就有感，没有抽就没感。黑水岩应该可以吧？水岩对吧？我们的干爹 Chris from Pixel Mas Money。对不起，因为你名字太长了，跟你叫你 Chris 吗？可以，对，好，那我有先玩 demo 的试一下啊，因为他给我了一个是可以直接玩的哦，就是正式版的哦，啊，如果有兴趣的可以玩一下，还有七分钟哎，梦魇慕容兽过得了吗？声音 OK 哦，超有感，有感 OK 啊，慕容兽过得了吗？说得好，慕容兽。等一下我一起回答，好吧？因为现在没看到关卡资讯啊。我说了，我通常是实况的时候开台配对人，你这样问，基本上慕容兽很多关卡都过得了啦。啊，至于这次梦魇过不过了，我要看一下才确定。对对对，很难啊，慕容兽很难，是不是？很难，是不是？我喜欢难。好吧。还有六分钟哦，那个，No， 我来看一下好了，看一下好了。其实我们不用那么讲究了，我可以直接 continue 了。魔队之前有示范过了。基本上 Chroma Gun 这是一个对射击游戏。如果不会玩 Overwatch 是可以玩这款游戏的哦。射不准没关系，我有大概玩了几分钟了。叮 ！Welcome to the Chromatech Test Lab. You're here because you're the best of the best. Best. Not because you're new to ten bucks. 奇怪，连我听不下，有无人讲阿笑 ？Before we start, 你看我干嘛？为什么要这样喊你拜拜？Make your way down the corridor towards the exit door. 为什么要这样偷看我？ Note that the exit is part of the wall, but looks different from the other parts of the wall. 我做假动作。Also, it says exit. 哟，反应很快呢。我一做假动作，他马上回头嘞。然后你一开始要先听他碎碎念完一堆东西哦。你可以不要这样含情脉脉吗？可以专心做你的事，没关系。奇怪了，我那时候也不知道怎么开始的，我看一下。Unable to play file. Chroma Tech 坏掉了，影片坏掉了。Please OK to continue. OK， 搞他骗。开始了吗？右键哦，它有类似狙击枪的那个，我不知道这是对。右键镜头自然会贴近的。那刚刚修花顿顿的感觉，你们会觉得顿吗？你黑屏哦，真假的？应该是只有你黑屏哦。射他是不是？可是 我不能开枪对啊，为什么不能开枪是要领枪，还是拿干嘛？看一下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射他了。射他不理我了哦。砰！基本上这个游戏就是射到这个东西哈。它变颜色哦，就是一个那个，忘记它英文翻译叫什么 ，Chroma， 是好像是频谱还是什么就是
有颜色的枪吧，应该这么讲。这个如果我讲错了，纠正我一下。哦，它是个益智游戏啊。对，我只玩一下下而已。Please pick up the semi-automatic nano-acrylic projectile firearm right in front of you. 直接捡枪欸。This is the Chroma Gun patent pending. Chroma Gun. Okay, we're kidding. Of course, you haven't heard about it. We hear a Chroma Gun. 哦，然后你看哦，现在卡住了，不能过去，对不对？不能过去，有没有？它给你把变色，变黄色。欸，它变成黄，它会自己吸引过去，这是一个吸引力法则的这个。欸，你可以不要一直念吗？影响我讲话。切，差戏。有没有？射了，这是会有个那个同性相吸的概念哦。这边也是哦。有没有？你看，它可以过来这边。欸，可以过来这边。但是当你有两个颜色的时候，有没有？它是会两边都吸哦。没有过去，你要给它颜色哦，大概是这样一个概念的游戏啊。我这前面算是教学模式，最后有点无聊，我们再来冲它下来。我们可以快速略过哦。哦，全光跟全火是不是 ？Elvis， 你可以去帮忙改一下嘛。地狱隐藏全光全火，有我们这个心念送件，谢谢你提供的关卡资讯哦。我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虽然在实况，可是我们关卡资讯小组还是不眠不休正在赶工啊！自己赶什么工之后就知道了。Sensational! Please walk towards the exit again. We're confident you've acquired all the necessary skills to complete this simple exercise. 两个，它就在两个的中间，有没有呢？那像你现在这样卡住，有没有？的话，哎，这边有，趁他没过来的时候，赶快过去，不然你会被拐扁收。我跟你讲，监视器打掉，打不掉，算了。吓死你！以为死点了，没有了。Chroma Gun fires is a specially developed blend of partially semi-lethal, dangerous radioactive isotopes, and will paint it in. 哦，他塞够吵的，快受不了他了。哎，奇怪，这不是 music 吗？一个染色体的概念，给它染色过来，不够过去，对吧？这样就可以过来了。虽然说过得很勉强，有没有？这个只要玩过 Overwatch 应该就知道了啊、哦。这种准度简直啊，小菜一碟啊，小菜一碟。其实不用你说明，好不好？ Please do not leave the trigger to ensure the continued opening of the exit door.有啊，踩到他就帮你开门。Sensational! You have successfully understood the correlation between triggers and worker droids. That makes you more intelligent than 39% of test subjects. 一个开开关关的概念是。97% of test monkeys. 哎，那边有球。过来。嗯，为什么不过来？过来。过来嘛！哎，他是开另外一个门的，不甩我，没画面，真的假的？哦，头会晕着，没关系，没关系，因为我是试完而已，你十点再过来 ，OK。哦，这种游戏它就是要习惯一下它的那个什么
视野的关系，现在的玩家玩一玩会晕，我一开始玩也会晕的。It's based on a very complex set of mathematical vector operations. 我看一下啊。So instead of not understanding the explaining it to you, try it out now. Try it out now. 有啊，有画面啊。画面都是用跳的，解析度可能要调低一点。泰坦安安，看一下啊，看就知道是要这样了，看到没有？这需要一点天分，我跟你讲。哎，我是从这来的呢。看到没有？只需要一点啊，那个，看一下哦，我也会有点那个嘞哦。啊，那那我有看到你。颜面上的什么色？notebook 基本上双开有点吃力耶，现在看大家都 OK 吗？这个就是一次 全弄的意思。嗯，第一次看我的台，谢谢。切一下，我这边会炖。It is worth noting that unlike the ones you've encountered in the previous rooms, the worker droids in this next room are not deactivated, but hibernating. 哦，刺球。Much like you and me, 刺球会追人。They do take kindly to being shot at with paint pellets.Please do not disturb them. Because even though they're not designed to kill you upon contact, due to miscommunication in engineering, they will. 画面会卡。之前在哪边直播？哎，没有分之前之后。Chrome glass paint can be mixed on canvas. If you remember your time in kindergarten, that. 这是一个染色的概念，就对了。If you don't remember, or you never actually went to kindergarten.You may attend the Chromatech seminar on subtractive color mixing for preschool at the end of the test. T, fall back. 哎，回不去了，瑞凡，我们回不去了。哎，好像无解。Oh yeah, oh come on. 哎，不准。Remember, if you want helpful worker droids to aid you with the completion of this chamber, these are not the worker droids you are looking for. 欸、the chroma guns paint can be mixed on canvas. If you remember your time in kindergarten, 所以这个就是颜色配色的概念哦。但是 If you don't remember or you never actually went to kindergarten, 这一看就知道了嘛。蓝色配黄色就是绿色嘛。红色配黄色就是变棕色嘛。对吧？在啊，紫色蛮怪困的，紫色的是紫色啊。啊，这会卡、啊，我试一下哈、哦，把解析度调低一点看看。我顿觉会卡 ，YouTube 不会卡、啊。是哦。把它调低一点。
对啊，我如果是Twitch会卡，奇怪。如何同时开台啊？这个你可能要上网爬文一下，这可能没办法在这边教学。对，因为还蛮复杂的，你现在叫我要讲，我也不知道怎么讲。看一下，会转圈圈是？夫人现在会转圈圈吗？嗯，不会转，但卡着。等一下哈。看一下，会转进去哦。突然觉得很吃不消，是今天人太多的。F， 哎，好了，对不对？看一下，人会卡吗？还是只有游戏画面会卡？有声音，然后画面卡住的，奇怪，自己用 Overwatch 不会。Twitch 也有啊 ，Twitch 也有开啊，两边我都有开啊。这啥游戏哦 ？Chroma Gun，Chroma Gun，Chroma Gun， 念错了吗 ？Chroma Gun，Chroma Gun。If you remember your tiger, if you don't remember or you never actually went to kindergarten, you may attend the Chromatech seminar on subtractive color mixing for preschool at the end of the test. 应该是这个意思，哦，把它弄坏了就它就过去了。那这条黑这个黑球要干嘛？不知道。哎，可以了，现在可以了，对不对？你不会动，你要 F5。奇怪 ，Overwatch 次资源应该比较重，对。Chroma Gun 哦 ，Chroma Gun。哎，我想一下哦，这个应该是这样就过去了。那边先关掉了，这边跳跳一下。还是今天人伤济，有可能。不过伊讲我无去，人嘛无笑呢。对啊，为什么？伺服器的关系吗？这样不行啊！你那个吞取地点选哪里啊？台湾。To continue the test, please acquire the upgraded tricolor chromatograph. As without it, you would not be able to solve the subsequent rooms and eventually succumb to hunger. 好，你不要再念了，哎，够吵的。我自己会玩的，还在那边碎碎念。这游戏是个好，各位，为了那个。也是我们一个开台的品质哦，我决定换个伺服器哦。啊，刚刚没有录哎，怎么办？那我们要回去一下，快回去。Hello， 大家好，我是冰白信，我们现在。我们现在来为大家就衔接刚才关卡，可以看到这个画面当中，对不对哈？这个球已经弄过去了，哎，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做了一个时光回溯的动作了哈，对，很顺啊，对不对？看得蛮顺哦，掉不掉？掉不掉？柯市长，就靠您了！哎呦，靠北啊，要换枪啊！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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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据说染色之后颜色都变不回去了，怎么办？糟糕，我们现在只能。做个游移的动作吗？不行，他一直跟着我。
糟糕，他变黑球了啦，变黑球变不回去了啦，瑞凡回不去了，回不去了。三号，要按照号码去开门啊！哎呀，哎呀，这个门开不了了，怎么办？怎么办？日本的文化你懂啊？这声音好吃啊！Remember, if you want help for the condition of this chamber, these are not the work of drugs you're looking for. 请记得颜色。To continue the test, 干嘛学我笑？ Please acquire the upgraded tricolor chroma gun. As without it, you will not be able to solve the subsequent rooms. 当三色集齐的时候，就行，变顺了，对啊。啊，那不可以了，不公平了。YouTube 的老婆问收在家在问，这个地方按照我精辟的见解，应该是要把它变成橘色才对。橘色，橘色就是要红色加上黄色吧？看到没有？这是一个色彩的概念。紫色的话呢，就是蓝色。加上它是什么颜色？宝贝啊，奶奶啊，我知道这墙壁染色了，看好这个，然后再加上应该是红色吧，漂亮哦，我简直是天才啊 ！Oh my god， 太厉害了我。接下来，死路、现在 Twitch 跟那个应该都是顺的哦。为什么绕一圈？哦，我看一下哦，这个是要蓝色，这么简单吗？啊，来不及了，在它开的瞬间，你马上要那个。还有一个方法可以解决，把它变绿色，把它变绿色。黄色加啊靠北啊，黄色加红色吧。蓝色加红色啊，够唔对？应该是吧，我头先是黄色嘛。头先是蓝色，搁给嘞黄色、蓝色、蓝色加黄色，就变绿色了。大概是这样一个氛围啦，所以玩这个游戏，你要啊，要知道颜色是什么、哦，很顺啊、哦，这样很顺哦。对，为什么要逼我们到日本呢？这样不好。看一下，现在这是一个绿色的概念，一样，蓝色加黄色，好没有？这是要紫色，紫色就是蓝色加红色。看到没有？看到没有？阿嘉嘞，红色，阿内塞，阿内怪，不要看到，我们即将进入成功大道了，喵！基本上看起来颜色是不要乱喷的，我是这么觉得。那刚刚那地方要干嘛？不然就走过去。红色，红色，最后一个开关呢，就是你啊！为什么他不过来嘞？我在这边呢、啊。不听话你哎 ！Oh my god！ 把他骗过来！完了，要吸过去，星开门。一个益智游戏的概念，这款游戏终于开始有点难度了哦，看起来走不过去了，我这样看了是走不过去了，那我们就是要按照颜色分配哦，他要追我
所以我要先做一个蓝色的过去，绿色的，绿色是蓝配黄。我这是要，紫色是蓝配红吧？棕色是红配黄，就是一个啊！太佩服我自己了，太佩服我自己的概念了，不是、啊？就是一个 chroma 杠的概念，有没有？啊，现在是。要把一颗球放在这里，黑色的，随便嘛，那就是我们把它染成这个颜色就可以了。推一颗 ，come on， 哎、欸，为什么不吸？哎、欸，为什么没吸过去 ？What's going on？ 还是你？啊？还是你，是你吗？为什么完全不会吸啊？快闪，快闪！哎、欸，你第二三个头啊！我刚从这边来的、欸。等一下，这是什么样一个概念呢、啊？看不懂。分错颜色了吗？这颜色不是长一样吗？我是有色盲的。哎，你别塞哦。哦耶！然后是要五颗啊，五体同心吗 ？Oh my god！ 有人可以告诉我现在到底是怎么回事吗？为什么什么颜色都不能吸啊？对，为什么什么颜色都不能吸啊？什么颜色都不能吸，现在是怎样？坏掉了？还是不是这个门？我找另外一个门看看。哎、欸，对、啊，我是平民百姓啊。If you want helpful worker droids to aid you with the completion of this chamber, these aren't.The worker droids you're looking for. A 吸引力法则的概念哦。我想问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蓝色，再来是绿色，是来紫色，啊不，是棕色，一加二是棕色，三加二是紫色。好，再来一次啊！对啊，这边怎么过啊？奶奶个熊！好。征求这个一亿当百的观众，可以有人告诉我这边怎么过吗？这颜色好像是不太一样哎、欸，哎、欸、有门哎、欸，靠北啊，走回来而已啊。那这边呢？别亏你，有门没得过啊呢？看起来是这个地方要有颜色啊，可是这两个颜色好像不太一样哎、欸。我先做测试好了，一、二、三，对啊，嗯，对，我在这边一直回来干嘛？
糟糕，我卡关了，又回来了虾米尿，我卡关了、欸。对啊，我刚刚调这个颜色没错啊，没调错啊。对啊，这我应该没色盲吧？这看起来一样啊。靠腰哎、欸，为什么他吸不过去啊？有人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几点嘞？为什么会这样嘞？这两颗是不是颜色不一样？没有，这玩过 Overwatch 就准度就出来了。为什么没有人要过去嘞？好悲啊！那右键比较厉害吗？没有啊，它只是比较远而已啊。还是我要鬼鬼祟祟走路？哦，傻小啊！过来吧，宝贝！啊，赶快赶快赶快过去，赶快过去！你要这么蠢，我才不相信呢、欸！好悲啊！我现在是在玩一个躲避球的游戏，是不是？现在是玩 Chroma Gun 哎，不是玩那个斗球产品哎、欸。干杯鬼啦！哪里？哦，过来了。对啊，这边是是啊，哦耶！哇，我们开一下。啊。In light of your recent blunders， 还西美塔外传呢？像是蛮像西美塔的。The kung fu has been proven to be brutal。我刚听到功夫哎、欸。啊！赶快过来帮我开门！不要啰嗦了，完全卡关。有人有解吗？有人有解吗？我就对我卡住了，我这样好像看起来是没解。蓝色，再是棕色哈、哦，紫色，再一个绿色是。在后面可以开吗？可以。我不习惯这样阿布弹夹，你知道吗？哎、欸，这什么鬼啦？哎呀！我思考一下，这应该是有一个解谜的概念。嗯，黑色有啊？没有，我全部都把它弄进去了、啊。这颜色不是一样的吗？奇怪了，弹嘞、欸！职业是什么？就是玩游戏啊！对啊，这个答案你觉得怎么样？我身为一个游戏人，就是整天就是以游戏为伍，知道吗？生是游戏人，死游戏鬼。好，不要再认真了，我们还是研究一下怎么通关的。这跟电灯有关系吗？还有20分钟哦，难道我要在这边打天花板打20分钟吗？对啊，还是地上。花龙博哎，分吗？哎、欸，这什么？嗯，我一样啊，靠背啊，跳得比较厉害吗？为什么跳那么低啊？无法理解，我想一下，这边门打开了是叫我回去的意思吗？这边门打开了。哎、欸，难道是这样吗？嗯，对呢，一出来是一个颜色啊，这出来是一个颜色啊。
啊，那不太对哦。我来催姐，我大概应该知道怎么样过。这种解谜游戏哦，就是要运用有柯南般的这个推理，有没有？当然你要讲那个。那什么什么心啊，忘记了。哎、欸，是心。哎、欸，看太久没看了、欸。柯南那另外一个是什么心啊？一心是不是？射橘色墙的那个墙壁试试看，橘色的墙壁。我看一下。橘色有啊，我刚射过了。哎呦，碎啊碎啊碎啊！来，看嘛看嘛看嘛，把骗过来，把骗过来。这是谁？泰坦利北拜哦，把他骗过来，我把他骗过来。哎、欸，哎呀，来不及了。可以的，可以的。泰坦，对了，新一啊新一啊，功能新一啊，丢了丢了。我知道怎么过，If you want help, Bull Worker Droids can aid you with the completion of this chamber. These aren't the Worker Droids you are looking for. 他是骗人的。泰坦利北拜哦，泰坦。再一次啊，蓝色。再来一次，我想一下哦。黄色加红色。是橙色，绿色是蓝色加黄色，紫色是蓝色加红色。哦，来吧来吧，这样他就过来了啊、哦！终于有 YouTuber 直播了，然后我们就把它弄成红色 ，Come on！Yes! 紫色齁、嗯、等一下，这是一个引导的概念吗？红色，红配蓝，这要变绿。哎，这是蓝色吗？真的要配色哎、欸，这些颜色概念没有很好的人，刚玩起来有点辛苦哎、欸。我是还算 OK 啦，也靠感觉的。我没有感觉，我看一下，这是应该是红色吧？哎，阿姨猛亏啊，这猛不亏。好悲啊！哎呀，我被骗了，怎么办？这时候就这样就好啦，看到没有？看到没有？这样大概了解这个游戏的那个 feel 了哦，看一下。它是环环相扣的，这看起来是一大关的感觉。谢谢哦，不，干是真的哦。我跟你讲，干 YouTube 的观众可能比较不知道，百姓的台观众奇怪的好笑，一个哦，可以抵一百个，我快快虎暴击哦，一个抵一百个，都是精英的、啊。基本上看我的台的观众都是，因为我讲的东西可能太复杂了，还是说就是有在研究一些数学的东西啊。所以基本上我的观众来讲是还蛮厉害的啦。对，毕竟要听得懂我在算的东西也不是那么容易的、欸。这是一个需要一颗球的概念是不是。我找一颗球给他。我去哪边弄一颗球给他。哦、你也是退取台啊？丢啊，那你就知道啦，开玩笑，又是他了。等一下，我看那个门开了没？那门开了，我们再弄他一次。OK， 那就是你啦。
Come on, baby. Come on, baby. 哦，就泰坦刚刚的提示，我们现在就是知道，哎，居然可以用隔壁的球来做一个解谜的动作哦。哎，这种游戏一般人玩起来，哎，有一点难度哦。我先讲哦。哎，靠背啊，它吸过去了。还有别地方的球可以用。哎，我看摇滚笔砖那边有个球，哎。等一下我想一下啊、哦，啊，这简单的简单，我就是把它变成紫色，然后再把这个球，哎，啊，对，它好像不能变紫色，哎，靠背啊，吐血，靠背回不去了，对方我回不去了，这球在哪里干嘛？那是自杀的啦，他怕你卡关了，应该是这样啊。刚刚就过来去改，靠北啊！啊，零六吧，零六吧，球球们，来吧，来吧，来吧！我怎么那么耐打 ？In light of your recent blunders, and there are many, we feel obliged to inform you that Kung Fu has been proven to be futile.Against worker droids. 安，他怎么那么久啊？宝贝啊，被他耍了。告诉你，这开狙击镜，我跟你讲，开狙击镜的新没他。开门。好，再来这配色啊，蓝色。这是绿色。紫色够唔对，绿色系，绿色系安尼。哎，佩索这边就完全重来了。开门，来吧，追我吧，宝贝，追我吧，宝贝球，就是你的，去吧。找不到球被丢了，算了。哎喂。忘了，过去。再来啊！在这个隔着墙壁看，颜色有点怪怪的，绿色。对，看起来这下是不是像红色？哎、欸，它是红色没错，红色加蓝色就变紫色。开门，这个我们先把它变成红色。靠北啊，开门一瞬间就关门了，有点被骗的感觉。那再一次啊，这个开门。再去弄一颗球过来，我看一下，红色再一个、啊，过来 ，Come on baby， 啊，猥亵台，哎、欸，那是啊，就是看你的思想来判定了，对，什么是猥亵？我其实我不太了解，哎、欸，靠北啊，我想想。哦，我知道了，等一下哦，我把这个变成别的颜色，好、哦，这个地方变红色就 OK 了。叮，开门，这是过关的意思吗？哎、欸，我好像是过关的意思，没错喽。这次到底有几关我不知道哎、欸，我来看一下、哦。这个颜色不能乱喷啊，乱喷就出不去了。这边需要一个，嗯，这是拼，哎，这是什么颜色、啊？这边有绿色会吸哦。我靠，这需要一点逻辑概念哎。我看一下，黄色球，我先把它弄一下。嗯，不要不会动。
要把它吸过来，黄色球是这个吗？我看一下哈、哦，这个可能要气罐盖，我来修，要把它弄来。弄来这个地方啦，黄色哦，那简单，这个地方先给它上黄，是不是？对对对。哎，二手没有墙壁可以喷啊。黄色。好，这样了解了，就是啊，当它变黄色，它被吸过去的时候，它就一直走。但走过去的时候，你就是把这墙壁变成不要的颜色就可以了。他就开了一个门哦。当上帝帮你关了一个门的时候，他会替你开一扇窗。有没有听过这句话？还挺有意思哦。那现在呢？他是一直被吸在这里的概念是不是？不行哎，过不去。这个球好像有特别用意哦。啊，先把吸在黄色这里。我猜是要让他想办法过来这里了，只是我先做一个铺梗哦。这边有黄色吗？哎呦，那边有黄色。就是，他刚来一个球要干嘛？靠背啊！没关系，我先用好了。他不会中啊！靠背啊！可以推他吗？可以推球吗？应该没有那么笨啊！靠！看我卡关欸，应该可以重来了哈、哦，一球入魂，再试一次哦，这肯定是黄色没有错了。对啊，这应该是这里没错啊，这边开门应该要做一点，要 do something 啊， do something。啊！把那球骗在这里了，那我们就是，我配错色了，靠，它颜色下去就回不来了、欸，看起来是这个颜色啊，我配错了，1+2的颜色啊，赶快去改，这游戏有一点。一直 restart 的概念哦，黄色，过来，先把它骗过来，这个1+2哦，对了，这样就有了，然后我就可以把它弄去那个位置，我猜是这样啊，等一下哦，如果我现在一瞬间把颜色改掉，那它会不会过来这里呢？有哎，过来了。哦，这个有意思，这个、有意思。我想一下哦，现在这个球引导出来了。应该是做一个叠球的动作，我猜的。先把黄色弄过来，有没有？然后你再按2号把球弄过去，然后再叠球就过去了。哦，我真是佩服我自己。开门了。蓝色的，这不用看，这一定是蓝色的，把它拐出来。我卡住了。然后嘞，那时候把蓝色弄出来。
靠北啊，射不到。哇，又卡住了。难道这边可以把蓝色赢过来吗？搞屁！就差一颗哎。嘿，尖叫，跳过去。他这个跳太低了啦，他有法拉的那个 shoot 才有用。靠北啊，戏。Remember, if you want helpful worker droids to aid you with a position in this chamber, these are not the worker droids you're looking for. 外面黄色用成橘色，开始啊！想一下。快死掉！六分钟哦，六分钟呼一声哦。这个系统啊，哎，按错了，再一次。这个意志概念的一个概念哦，黄色，开门，黄色，过去，哎，为什么吸到这个位置？哎，这个有意思的，啊，因为我这边弄到别的颜色去了，哎，它这可以用颜色来叠，还蛮有意思的。把它弄过去的话，就是包着这个，然后这样就过去了。啊，问题现在嘞？哦，我知道怎么样弄了，我知道了，我知道了，要把蓝色拐过去啊，所以这边要弄蓝色出来，然后你要在里面弄蓝色，然后蓝色。应该这样是拐得到啦，我来试一下喔。没有，把蓝色拐在这里，然后再弄成一个蓝色。欸嘿，开门，呵呵哈哈哈哈，欸 yes， 没来啊，需要一点逻辑概念跟颜色搭配，颜色嘛，如果不太知道的话，有没有？好，谢谢那个 QWE0987754 的追随哈。那对，就是这是个游戏，是需要一个颜色的概念跟那个逻辑的推理跟关卡的熟悉。基本上像这么困难的关卡，需要一点就是 IQ 的关卡，是还蛮适合我做示范的，好不好？不一定会过。看不懂好玩再卡，把射球放在固定位置，因为它射球到那个哦，谢谢那个 H E R T Clear 玩家 Hot Clear 是不是？谢谢你的追随哦，就是你要把射球放在那个位置上面的、啊，它才会那个。哎，现在都不用，现在有没有？这边我们就需要把蓝色放在这个位置啊，蓝色要怎么放在这个位置？哎，因为你后来玩家可能不知道，就是把旁边弄的不是蓝色就可以了，我个人是这么认为的。好，哎、欸，靠，遇到会变色的球了。哎、欸，为什么要拨过去啊？哦，哇，又有蓝色了。可是它为什么不会动？嗯，太给啊！哎、欸，为什么这颗球不会动？因为它没有刺刺的嘛。还有这样的、哦，哎、身为一个游戏人，有些时候虽然说不知道不可以，可是会想要干这种事，有没有？有没有？会想要干这种事，有没有？懂吗？就是他是一个算是射击游戏，可是他需要一点逻辑概念来玩的游戏。
哦，我刚刚这个球怎么不会动？这个是我蛮纳闷的一件事。是这样一直射可以把它推过去吗？哎，不对啊，哎，为什么一开始就可以卡关了？这个厉害了。哎，对啊，这个奇妙了，神奇宝贝的丢啊！对啊，为什么呢？还是因为监视器的关系，把它打坏掉。哎，哪来一开始的卡关啊？我换位置。哎，等一下。所以说干一件很奇怪的事。这个机器的概念，你知道吗？厉不厉害？厉不厉害？我已经把黄球赢过去了哦。就是等于是在玩游戏的 bug， 知道为什么我会发生一些游戏的 bug 吗？因为常干一些意想不到的事。不过这个蓝色到底是怎么让它动啊？我在哎，会动嘞！我把它骗过来。刚怎么好像有坏掉的感觉？好，吸过去哦。对吧？这样就开门了，没有？就是要把球移到定点了。大概是这样概念的一个游戏啊，这样 OK 哦。Chroma Gun， 距离太远了，没关系，我的枪就是小枪，我可以当狙击枪用。哎，你打闹为什么没有出现什么游戏？哎，我的参数是打错了吗？我来试一下，我们来试一下 game 好了，应该是 game 是不是？哦，对了 ，game， 好不好？刚那个不会动的球，要吸过去了，吸过去了。好，现在已经10点了，我们要帮各位直播什么了，所以。今天 Chroma Gun 的这个试玩大概就是这样了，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下来看看。哎，基本上它有试玩啊，你可以先试玩看看，自己喜欢的话再说，好不好？好。哎，我不是结束哦，现在不是结束了，这是另外一个开始，你懂吗 ？OK。哦，这不是结束，这是另外开始。